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清国。今天咱们来到了小男孩杯的总决赛的一个视频回放。这次有幸邀请到了静坐和 OPM 作为总决赛的一个解说，想必一定会非常的精彩。比赛双方是 OCEA 与击飞。同时跟大家在这边说一下，咱们的下一赛也即将开始了，大概是在6月底7月初的样子。大家可以根据咱们评论的简介以及置顶的调查问卷去发表一下自己的看法，是想要参加2v2呢，还是1v1呢？好，那么话不多说，让我们正式开始我们的总决赛比赛。看样子应该是必选匈牙利的，确实啊，不然的话，最后这一局再不赢没机会了。而且这个匈牙利上帝之鞭有点猛啊！这个上帝之鞭，骑兵组织度加25，突破加20，机械化加20，骑兵攻击加20，摩托化加20。骑兵吃补给了吧？然后它还有一个匈牙利黑豹，装甲减15%花费。哎，有一说一啊，这个还加生产效率，减中场系数。哎，确实啊，匈牙利很强啊，我觉得匈牙利挺猛的。科研速度。啊，匈牙利。但是反而是同盟国这一局，他有什么能选的呀？同盟国还有什么强的吗？澳大利亚吗？加拿大吗？看一下。哎，他上一局选的是加拿大吧？同盟国。你还记得上一局他玩的美军吧？还是什么？对，他玩的是美军。哎，我比较好奇啊，他是从哪里变出来那个石海2栖陆战队那个编制的？他不会真的是自己造的吧？不是。等一下，我都忘了上一局他玩的啥了。我也不太记得了，好像是美国，好像是那个美国海军陆战队吧？美国海军陆战队，他那边有一个跳岛战术。跳岛战术是吧？对，他是美国海军陆战队。是不是他们说加拿大也很强啊？加拿大陆军攻击10%，感觉好像也还可以啊。加拿大也有机动作战。这一局是什么？这一局是缝隙打直系。是的，哎呀，直缝大战。直缝大战的。大帅黄姑屯到了。确实，说的太对了。哦，看来是要选加拿大了。应该得选加拿大了吧？我觉得打陆军线，加拿大应该是比较强的了。加拿大，然后这个轴心国的话，应该也是选择匈牙利啊。哦，送一个机械化中坦。对啊，这个机械化中坦好强啊，我觉得。波兰中型装甲师。然后引入谢尔曼，再拿一点坦克。是的。OCEA 这边是用了那个改装 bug， 它这样子的话，虽然不多产能，但是可以不消耗额外的资源，是不是？是的，这个图的资源很有限。它允许卡这个，是不是？大家都是用改装来减这个资源。确实，不然这个可能确实不算是 bug。毕竟算小技巧，毕竟它和那个正常产能差距不大。对，是一个产能，没产能差别。看看击飞这边啊，还是模板师呢。12月1了，好，现在双方应该要是开始编自己的主力史了，要开战了。要准备开战了，这是最后一战啊！皇国兴废，在此一战。18个中坦，18个主力士，加上38个田线，16个。而轴心国这边是16个
显现还是有啊，骑兵的主力是30个田。对，它这个是马坦式啊，经典马坦。哎呀，想当年我联机那会儿，大家都玩马坦，搁那刷将、多老的刷麻将。好老的版本啊，那得是19年、20年的时候，19年是不是以前的软攻还加20%的时候？对，非常夸张。就是幽火很久以前幽火的学说是加20%，那时候对啊，那个时候幽火无敌，就是大家都点个幽火。那阵子重坦还是无敌再来个马拉坦克，那个绝不后退之前，这个就是重坦无敌，之前是大家都玩重坦。哦，后来改完不能改装之前，重坦就是压别人一头啊。对啊，重坦就是打不动。中坦就是割韭菜用的，就是拿数量取胜。但是如果真碰到玩重坦的，重坦打不过，太硬了，被那个时候是这样，重坦撵着走。哎呀，那个时候就堆数据、堆高达，哎，基部刷将，太恐怖了。我跟你说，再老一点的版本啊，跟他们玩的时候，他们还拿美国在委内瑞拉刷将，那个是美国国策改版之前的事。想起来以前中坦被对面基部重坦追着打的日子了。确实，他还是那种提了速的重坦，跑得比你还快。确实是的。哎呀，我当年就被这个重坦打死了。就是 OCEA 这个轴心国这边的坦克质量是要比同盟国高那么一点点啊，因为它是4坦，同盟国是3坦，而且这个地呢，这张图呢是没有什么森林的，都是平原和丘陵，也就是说所有的宽度基本上都是70。我感觉 OCE 的部队可能这张图会更强一点，说实话。哎，不对 ，OCE 也是32宽啊，那没事儿，我觉得他做的是34的。对，马上 OCE 再把这个上帝之鞭点完，配上自己内阁的 buff， 配上这个骑兵内阁，再加上这个骑兵将领，这个 buff 一叠啊，这个数据就上去了。这怎么还有自行车部队啊？这个是送的吧？自行车和摩托化。哎，有一说一啊，这个摩托化可以开局跑地用啊，这个跑的应该还会是挺快的。摩托化一波冲到太原。好，有自行车。41年的1月正式开战，哎，摩托化开最快了，自行车冲的好快啊！这自行车冲的能不能过河呢？冲到济南有没有机会？感觉好像冲到了呀！哎，打到济南了，冲到济南了，还有一个冲到太原。太原呢？哎，冲到太原了。哎，这个太原冲到这就好打多了呀。我觉得就现在这个局面啊，已经是46开了，轴心国6，他铁路没连上啊，哎，铁路没连上，开抢手嘛，你慢慢守呗。不是，他内阁没踩了，啊，哪一个没踩？就是天津下面那边，他内阁就不踩，铁路没连上啊。哎呀，这个太搞了，你那个前面吃不消啊，啊，终于踩了，对啊，可算踩到了。啊，开始踩了，多少天？10天。哎呦，这个够呛啊，这个够呛啊！我感觉济南这样、前线济南已经顶不住了，顶不住了，溃了。这个济南怎么塞了7个主力师啊？这怎么有10个主力师？不会吧？主力师别全军覆没了。哎，这得一波全歼了吧？啊！上帝之鞭点出来了，不是？这怎么能把主力师塞这么多在一个格子里啊？这个全部右键过去了。我靠！他估计就是直接框 A 的估计。对啊，这怎么能这么玩呢？这个也太夸张了，不把对手当人啊！这万一被踩溃了就炸了。这得赶紧把部队散开。完了，这河北这边石门上面那个补给点也被踩了。完了呀！这个我怎么觉得变成3-7开了呢？这同盟国变成7了。哎，本来是一个如此美妙的开局，太简化，结果被送掉了，送没了，太原要没了。哎呀，完了，入关失败了，太原包掉，入关失败了，这个北伐成功了，直冲北京。他这个主力师全被牵制在这边，侧面根本没法守。对，他就是部队必须要散开来打呀，他这怎么能这么玩呢？这个11个主力师塞一个格子，等于没有主力师啊！哎，微操失败。
哎，这个真是蒋委附身啊，蒋委员长附身啊！正常画个线也不至于这样。哎呀，入关失败了，入关失败了，北伐成功了，可以手有要被赶回东北了。真是大帅，皇姑屯到了，马上打一打就要打到皇姑屯了。一溃千里。我军败了，还有机会吗？有没有可能能偷一波家？我觉得胜算已经非常渺茫了，我感觉已经可以提前恭喜击飞选手拿下了本届小男孩杯的冠军啊！嗯，这最佳小男娘，哈哈，反攻冲，好像补给好一点了呀。哦，哎，这个部队向前突围，这同盟国的部队好像后方出现了一些破绽啊，这个防线侧翼太薄了，侧翼好薄啊。同盟国，哎呦，同盟国不会吧？哦，吃，这不会能翻了吧？这不会翻了吧？啊！哎呦，济南要掉了！哎呦，怎么回事？怎么瞬间局势逆转了？我操！我不会成了电竞黄旭东吧？怎么一口毒奶把同盟国奶死了呀？哎，不会吧？济南堵住了，济南堵住了。啊，济南堵住了。那还行，黄河应该是可以守的。那现在，但是青岛要掉了。青岛先拿下了，感觉还是过了黄河，但是有个问题，如果轴心国把过多的主力放在黄河、济南这边的话，那他上面北京那条线怎么办呀？那个北京那边的话，过来。北京那边这个同盟国还是放了很多坦克的，5个坦克在旁边的，那轴心国1个坦克都没有，他那边只有小马，全是马在守线，都是田线宝宝。堵对面也看同盟国，对，哎呦我靠，这个战事非常的激烈啊！看济南保卫战嘛，济南如果拿下这个同盟国，可能会有一些危险。说实话，就看济南能不能守住了，看轴心国在济南的攻势如何。能不能拿下？拿一个部队牵制一下后面往上填的呀？对，硬打也行，但是对面坦克填上来就打不了了。现在这个在山西大同旁边的这个坦克师离北京只有1步之遥了，这马上就要能打到北京了。如果能打到北京、天津，把这个补给线一掐，这个轴心国直接 GG， 轴心国直接 G 啊！天津好像轴心国放了兵，是不是？看一下，天津轴心国也就是一些小田线。这个北京完全暴露在这个敌军的范围内啊！这个北京相当的危险。主要是，但是济南这边也走得不快。对，他应该是同盟国也没有精力去操作这个北京这边的战线了。他要是能来，这个轴心国填上北京的线了，稍微填了一下，至少不会被踩死。还在抢济南这边的话，就是济南这边这个保卫战了，就看济南能不能拿下。济南拿下的话，感觉轴心国赢了一半。石门，石门这边又被打出去了。哇，轴心国在石门附近发动了一波大规模的进攻啊！石门拿下。这个石门上面的补给点也拿下，把对面全吸引到济南来，然后再去打太原是吧？哦哟，这是声东击西的战术啊！但是现在北京非常的危险啊，这个北京感觉要掉了呀，这双方开始换家了，家不要了，互相抄家。但是有一说一啊，这个北京上面的坦克是完全靠着太原这里的铁路撑着，如果太原掉了，那也就意味着上面的坦克全部被包，那就等于上面的坦克直接零补给，直接可以化解北京之围，因为他没有连延安的铁路啊，延安这边没有人管。是的，如果太原一掉，等于同盟国上面的部队全部被包。就不知道他能不能注意到铁路。对，就不知道他还在冲济南啊，还在冲济南。
我靠，济南这么重要吗？和济南杠上了。有一说一啊，现在不如就留一些少量的坦克师守着黄河，主力师立刻调到太原附近，发动一波大规模进攻，直接把太原拿下。太原他这边只放了1个坦克师，如果能够拿下太原，那就等于赢了。北京，但是北京要掉了，北京非常危险。北京，周兴国的北京，哎，北京这里有一个坦克师在守着，但是不知道能不能守住。对，有一个装甲师，但是感觉也很危险，不知道行不行，非常危险啊。被对面惊顿了。不知道啊，没有啊，这个好像是自己家精盾吧？是太原互相精盾。太原给他拿了吗？他没铁路了呀，上面部队。太原，哎，对啊，他上面部队没铁路啊，没有补给了，上面的部队，上面部队直接全轰补给，哪有水路啊？哦，没有了，补给站都抢了，啥都没了。补给站没了，这上面铁路被掐了，它上面坦克等于直接被包了。但是他还有撤退的机会，就不知道能不能撤回来，感觉没有机会了，感觉没机会了。这个是不是不能煽兵啊？这个地图，这个比赛，这下要翻了呀！不对呀，哎，但是现在同盟国又想要搞一些骚操作，海军登陆，但是轴心国是放了部队守港口的，感觉这个骚操作应该是没有用的。反正现在是太原，现在这边非常危险。现在双方的分数还是很持平的，大家都在疯狂手操。对，现在这个还不一定吃得下呢，还不一定吃得下。对，现在就是不能急，现在谁急谁输啊。他还可以从后面溜的，那边还有白地的。对，不能急，得先把前线顶住，慢慢吃。是的。吃不下就中心开花了。现在这个同盟国已经手忙脚乱，国策科研啥都没点，科研一个没点。左心国这边也是科研一个没点，完全操作不过来。微操完结了，所以说这个比赛要2个人玩，2个人合作才能打，一个人玩绝对会这样。哎，过河了，济南要掉了，济南危，济南。同盟国能不能反应过来？济南现在非常的危险。同盟国头大了，还在准备救北面部队呢。完了，济南要没了，济南就顶上了，但是济南侧翼又被包了，4个坦克在济南的侧翼。他打济南的部队有精盾啊！完了呀，济南要没了啊！济南没了，这个就过河了。这个之前的退守关外只是虚晃一枪，现在的认真一拳才是真正的南下，真正的入关。太原要没了，太原也没了，太原铁路也被掐断了，太原的坦克也溃了，太原没补给了，太原也崩了。这3个师吃掉起飞了。但是济南没有拿下，好像济南又被打退了，济南又退回去了。济南这边是装甲会战，济南是退了，但是太原掉了，太原掉了就不可能打回来了。作为一个补给站没有，他也没有打延安，延安也没有踩，他为什么不踩延安呀？他把延安踩了，还能从延安拉一条铁路到太原。哎呀，他这个真的是，就是细节没抠好，当时这个细节很重要啊。他把延安这一条铁路踩一下嘛，实在分不出那一个师了，只能是这样了呀。那这个太原没了，现在轴心国只需要守住太原，加上这一条黄河的天险，就是稳赢的局啊，就是稳赢的。现在就是守住黄河就赢了。能不能去把新京偷了？新京偷了，哎，给你把沈阳偷了。打得太激烈了，科研根本点不了，没时间，完全没时间点科研。现在科研能点啥呢？只能点个支援武器。济南掉了，济南拿下了，济南什么时候掉的？我都没注意啊。但是是个补给中心。对，它这个是重要的补给中心啊。济南掉了，那这个轴心国的坦克就可以顺势南下了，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支撑点。济南非常的重要，一定不能掉，掉了的话青岛没得守，南下。对，青岛就没得守了。当然，轴心国如果要稳的话，就守黄河就完事了，黄河太原一蹲啊就稳赢。但是他也可以南下，打激进一点。这个进度呀，这个感觉不能提前下班了。
马上3比2了。要敢于下判断。战斗损失的中产这么多吗？怎么回事？看看呢，质量不行吗？6块钱的坦克，没区别还好吧啊。？没有区别啊。那应该是被包的，应该被包的坦克。应该是被包了一些，加上应该是加上北边那个补给差。对，好像北边被包了一点坦克。过了黄河，无敌了呀！过了黄河，黄河无敌了，现在全线崩溃了。他为什么这个坦克前线的都没有补给啊？包他的大兵团了，完了，崩了，全线崩溃啊！全线崩溃，我感觉已经可以恭喜轴心国了。坦克都没了，坦克都被包了。在关键的赛点局扳回一分，非常关键的一分啊！这一分扳回来，感觉不仅虽然说是3比2啊，还是同盟国领先，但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士气增长啊！坦克吃掉。哎，我讲实话啊，这张图我觉得轴心国更有利一些。他为什么不早点选罗桥呢？轴心国，他就这张图当最后的底牌啊！这张图都赢不了的话，也没有机会了。不，但问题是，那接下来下一张图，接下来的话就是同盟国输了，就是同盟国选边了。后面就听天由命了呀。他应该在自己能选的时候多选一些对自己有利的图。他可能这张图他觉得自己必胜。哎。你看现在这个打架啊，同盟国坦克都是没补给的地方打架，这就吃损耗也打不过。青岛这边的不撤都撤不掉了。是的，再不撤都撤不掉。啊，好，直接拿下。这个同盟国这边也是打出了奇迹。那我们恭喜轴心国的 OCEA 扳回一分，看比分也是来到了3比2。哎呀，这一局太精彩了，只是装甲师全没。这一局打的是，我觉得是至今为止最精彩的一局了。就是击飞中间有一波把装甲师调走了，导致中线被突破了。是的，他估计是去抢太原那边的局。打的有点急，可能。